吃排骨喽！大家好，我是山村叔叔，最近二师兄成长越来越低了，今天258，买了整上排骨，我们今天做个自然烤猪排，好好加加肠。排骨去头去尾，把排骨清洗一下，先给排骨改刀，再给它来个千疮百孔。锅烧热，炒点孜然的小茴香，把它们的水气炒干，炒到孜然微微发黄，把它蒸出来，把它们碾一下，再点点黑胡椒，辣椒粉、五香粉、食盐、蚝油、生抽，多来点油，放进去的料都给它抹均匀。摆炉子烤猪排。烧点木炭，排骨腌好了，用锡纸包起来。好了，去烤肉。木炭烧好了，上面再放一层篦子，上面加上火，上下同烤。排骨烤着，我们慢慢等着。爸，你这排骨烤了多长时间了？满园子都是香味啊！炭都烤没了，应该差不多了。不，哇，哦，先来一小块尝尝。哎，特别的嫩，特别的香。再整一块，哎，哎呀，这排骨吃的过瘾。今天是吃的最香了。今天这排骨烤的火候刚刚好。炭火烤虽然有些火候不稳定，但是它烤出来是真的香哦。太香了。